就离开这边了啊，这个闪着这个光的这个像香一样的东西，我要去一下洗手间，去一下洗手间。哦，这是典型的亚裔女士的这个样子，自由女神。以前这是一个亚洲女孩，胸部非常饱满的一个穿着低胸的上衣的一个亚洲女孩，非常诱人的女孩。结果后来她改成自由女神了，并且把她那个胸给她往高描描啊。什么也看不到了。亚洲什么老鹰啊？毛，不是这叫什么了？蝶帽，蝶是帽啊？什么什么慈善会演出已经演完了吧？不知道，就是给这些老年的华人筹款吧，好像是这意思。哎，哦，那就是。唐人街那边局部的封闭了，这边花园角哦，不知不觉的，这都黑了，不知不觉的。这个洗手间还开着呢吗？这个洗手间应该也给它设成昼夜开放，关了，这个不合理啊，这个关了也不合理啊，关了之后让大家去哪儿呢？那边在挑灯夜战，打着灯在这儿啊，那边有现成的灯，在那边去打扑克啊，这种精神也是挺不容易的精神，打着灯干，呵呵，打着灯打扑克，来。那边也有在下棋的，摸黑，摸着黑下棋，在那儿，借着这个月光是什么光下棋，也不容易，对不？不容易呀、啊，不容易。